勤用俭。展现海洋精神，配合海大61周年校庆，把中庭区改建为创校纪念公园，由上海校友会捐赠50万元，以及5556唐伦专修科校友会捐赠了150万元，共同打造。最棒的是设计了一处清水空间，未来将定时有水舞表演。这是我们5556唐伦专修班以及上海校友会共同捐赠的创校纪念公园，尤其这次是556航轮意象雕塑品，代表航轮坚毅刚强、勇往直前、冒险患难，也代表航轮的精神，也代表海洋大学勇往直前的精神。另外，全体海大人积极投入的心血结晶校史博物馆4个展区，让校友们看见浓浓的海洋精神。我们非常盼望，也非常高兴，那么今天有这个机会，我们来重温旧梦，那也恢复到我们，哎，好像我们今天只剩下35岁，而不是已经快进入60、70岁的人，所以今天来我们真的是非常开心。我们也希望明年啊，每一年校庆都能够回到学校来，这样好。今天也非常谢谢学校能够给我们这个机会，让我们有机会能够回馈母校，配合61周年校庆，然后把我们原来的这个校史博物馆，原来去年的特展是张荣发总裁的特展，那我们今年特别在展览过后，再配合61周年的校庆，然后成立的校史室，就一个常驻的校史的特展，然后里面除了有从学校42年创校以来，一直到现今的所有的历程，那另外这里设置了很多的互动的装置，可以把所有的校史跟文物都变成数位化，可以在荧幕上就可以点选，然后可以参观，然后方便那个来参观者了解海洋大学的过去跟未来。校友们从世界各地赶回海大，帮母校欢庆61岁生日，也期许学弟妹们传承这一份回馈母校的心，展现海洋大学的海洋精神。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。